哎 ，What's up？ 这是康妮老师。今天老师要在这个影片为大家宣传一个很屌的活动，也就是11月30号在台中 Legacy 要举办一个非常屌的嘻哈盛会。那这个活动当中呢，会为你们邀请到几位非常屌的饶舌歌手，比如说来自台中的911 Kenji、花和尚、Young Johnny， 还有新生代的偶像级饶舌歌手，像是关东煮或者是街头 Freestyle 霸王 BR。那当然，这个活动在台中办呢，一定要邀请到台中重量级的传奇饶舌歌手 TTM 麻烦制造者。当然，老师现在人在国外，我也知道大家只想看我表演。可是我的团员 Ryan I AKA 地哥，还有 AG Monkey Noya 全部都会参加这一次的盛会。那所有喜欢嘻哈的朋友们，你们这一次也可以上他们的粉丝专页去追踪，然后看这一次表演的名单。那这一次的活动名称叫做 Smoke Some Good。那这一次活动的粉丝专页叫做 Greenhouse 绿屋。所以 Make sure you go up to Facebook and check them out。I Taiwan Hip Hop Forever Peace Dr. T I'm out。Whatever， whatever， 别太计较细节，反而是物变得更美。